三句话让买家为我花了18万。我是一个善于让买家为我花钱的精通人性的女讲师。前两天呢，我与一个买家进行交易，当他要买我货的时候，我直接问了一句：哇塞，我的这个东西真漂亮，给你个机会夸夸他。他哈哈大笑，一时半会儿没有反应过来。这种啊，就是典型的韭菜。然后我坐下来继续问，我们玩个问答游戏吧。他说你问我答。你知道你在我眼里什么时候最好割吗？他说不知道。所以韭菜很单纯。普通卖家呢会说你买我东西的时候最好割，但是我说什么呢？你为我下单付款晒截图发好评的时候最好割。他又是一份意想不到的狂喜。接下来的过程我什么都不用干，他还屁颠屁颠的被我骗。买到最后我说来，你再给我买一份，奖励我这么有眼光割天下第一傻的韭菜。好开心呐。最后呢，他非常开心的把邮费付了，这个订单他花了158600。回到家的时候，我打开手机一看，这个韭菜给我转了18800，说了一句：这期是红黑榜。先进于李烨，演人也；后进李烨，演金子也。好，那如果对这视频感兴趣的话，就看今天视频开始，请给我疯了，左手就点一下，叮，终于做回我自己了。说哪个，然后你们来猜它是红榜还是黑榜。猜中了。我给你们介绍人类高质量男性，让他向你求偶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网上特别火的碧维斯的褪黑素，你们感觉它是黑榜还是红榜？我最近可能就是压力特别大了，然后就有些许的失眠，就半夜3-4点钟，眼睛瞪得还像透明。唱错了，你们再来一遍，就半夜三四点钟，眼睛瞪得像透明。又唱错了。半夜3-4点钟也，半夜3-4点钟也眼睛瞪得像铜铃，对吗？完，我就看网上说这个碧维斯褪黑素特别好用，就是你吃完了它15分钟就能直接给你放倒，并且第二天起来还一点都不累。我寻思，那个整一粒买回来，当天晚上我就吃了一粒。6:15没有一丝困意，我寻思吃少了哈，我就又整了一粒，吃完2粒果然见效了，更精神了，视力架都没有它有劲儿。当时我家就是没有栏杆，要是有栏杆的话，我当场就能来个1100米跨栏。我当时真的，我糊涂极了，大晚上的，你们刀嫂和红宝来山泉全睡着了。别介意啊，你的动作多，就是出不了。刀嫂在旁边这样，红宝来着，山泉来着，然后整个场面真的无法控制，就听众就只有我一个，我这辈子都没这么想睡觉过，兄弟们，我馋呐，我特别馋。数一晚上羊，次日清晨，二叔家的羊都被我数完了，仍没合上眼。然后我寻思，我说我这白天工作这不得困呐？笑话，连着24个小时，一个盹儿都没打，精神抖擞这4个字被我重新定义了。所以我就寻思，他家这产品肯定是跑错赛道了。这要是做能量型产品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一骑绝尘，谁也撵不上。下一个，贝林斯牙膏，来赌一下，它是黑榜还是红榜？我出100块钱赌他是黑榜，有没有跟我住的？这个是被一个美女姐姐种草的，她跟我说用完了之后就告别牙膏，说老好用了，当时我就一下子加入购物车了，688一去给她拿下。来来来，你们看我这一口白牙来了，就咱不能说拜她所赐吧，就只能说跟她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用完了牙确实是不黄了，但却蓝了，意不意外？看他这膏体好像那个染料，你用完了之后你那个牙娃娃蓝，娃娃娃娃娃娃蓝，不仅牙蓝嘴都蓝，不知道以为中毒了呢。用他的那段时间说话虽然说是不敢张嘴啊，但是我学会了一项新的技能，就是富裕。富裕时机，听力即将开始，请各位考生做好准备。但是去遛狗你得张嘴呀，你这富裕他狗听不懂啊，就得这样的。
牙膏染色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老公给我买了保险。